，sorry，我有点尿急。我这很硬。你的微波炉的操作出火。我去，我手机。你说说这。不。哎呦，别打嗝了，我真求。法修3呢？我咋这么暴力？哎呀，哎呀，我，哎呀，破，什么叫你有滤镜？不是，大哥，你可以是萨克斯。嘟嘟，你右边的人，那我停吗？停啊停啊，传给，就是吧。离职了，现在是我的摄影师了。没错，我撤了。他们被动说。人牌。还是斗功夫斗。这个呢？傻了。赶上过年了。哎呦，放口水。哎呀，咱们都是那些东西卤好，然后那些小料。一个是那种热小青春，哥儿几个只是有点这边请叫我一骑绝尘。又来又没上麦，哎呀，哎呀，这个啊。不是昨晚吧？他
我们去吃饭的时候也是疯狂料煮的。最起码得拉一个电费的吧。不通常我午饭的时候在，午饭的时候在，你们那边的马克兔一样吗？我操！你的特色是什么呢？我的特色，因为我穿了，因为我戴，100，哎呦，我呀，哎呦，越狱了，这个，那是什么声啊？赌输啦！你有存什么东西吗？不是这个，我没有，我没有做过鸡哦，不是，这2天对牙有阴影的。Sorry。就会吃的。你不愿意把你的这个要，你怎么给这？哎呀，都在隔，是，我从来我长这么大，在讲了吗？你这个是我们公费，就是这是我们。哎 ，OK。好，3机位。这是大家对我的宠爱。我来录视频一下小奶子麦克。我去，我这是。这是个什么歌？是提易拉罐的。我操！